妈穿了谁的外套啊？妈妈把婆婆外套穿走了，对不对？妈妈你没有外套了，我要哭哭了。啊，怎么办？帮他那个充电。那弟弟要不要穿婆婆的外套？充电。婆婆跟你说没关系。没关系啊。对，那你要不要穿婆婆的外套？啊，晨晨要不要穿？给晨晨穿好不好？你的外套很小。你的外套很小。我外套很小，比你大都来得及。妈妈，你怎么穿婆婆的外套？因为我突然找不到我的外套，妈妈笨笨就不晓得外套去哪里了吼。妈妈下次找自己的外套，好不好？